繁花概念股近期都被市场热炒，但都火不过几天。电视剧里，福士公司的股价被操控大起大落，让保总耗尽身家的情节是虚构的，但现实中被热门股票或者基金经理套牢、严重亏损的投资者比比皆是。保总宁愿自己亏钱，也要帮合作伙伴赚钱，这样的人是凤毛麟角。现实中热门基金经理通常是给客户带来的亏损远远超过赚的钱，自己从管理费赚得盆满钵满。比如一位出名的基金经理管理的9只基金，就在2022年到2023年3季度亏损了330亿人民币，但同期呢收了12.5亿管理费。我做财经视频就是想告诉大家，不要盲目追逐热点，而是要掌握资产价格的规律。比如最近2期视频，一期告诉大家，同一种资产内部是高风险低回报，低风险高回报，只有在不同资产之间才是高风险高回报。比如股票的风险高于债券，所以股票的平均回报要高于债券。另外一期批评了保总相信的从长远来看中国股票都是地板价的观点，告诉大家美国也好，中国也好，超过50%的股票回报其实是跑不赢债券的。真正大涨的流股像保总一样凤毛麟角。其实这个规律在其他国家股市呢也是一样的。有敏锐的观众就问我，这2个结论是不是相互矛盾啊？前一个视频告诉我们应该买股票，后一个视频告诉我们不要买股票，应该买债券。其实这2个视频一点也不矛盾。前一个视频告诉大家所有股票的回报平均数高于债券，后一个视频告诉大家所有股票的回报中位数低于债券。在过去30年，把股票回报从高到低排列，在美国排在最前面5%的股票创造了超过债券的44万亿美元净财富，剩下的股票合计不创造任何净财富。在中国排在最前面0.5%的股票创造了18500亿美元的净财富。由于长期大涨的流股如此稀少，而其他上涨的股票被亏损的股票抵消，如果投资者不能买到占比极少的好股票，他长期不赚或者亏钱就是命中注定的。怎么利用这2个股价规律来做好投资呢？答案很简单，就是买入被动跟踪构造合理的指数的基金，长期持有。构造合理就是要定期剔除表现差的股票，纳入表现好的股票，这样长期大涨的好股票呢就都留在指数里。我之前告诉大家，上证综合指数可以说是最不合理的指数，因为它包含了上交所的全部股票，长期表现不佳，就是因为中国的好股票太少，坏股票太多，把好股票都拖累了。而美国的道琼斯、标普、纳斯达克指数就设计合理，但即使在美国，主动管理型基金长期也几乎不可能跑赢指数。现在就连巴菲特这样的爷叔也跑不赢指数了，因为长期大涨的好股票往往分散在不同赛道，数量又很稀少，而主动型基金往往集中在短期热门赛道，持有其他赛道的好股票不够多，所以业绩表现往往是昙花一现。繁花里爷叔就告诉保总，这个市场不是比谁赚得多，而是比谁活得长。请记住，追逐小市值、热门、高风险的股票只会让你爽一时，他们的长期业绩大概率是亏损。在股市活得长的方法，就是买入市值已经很大、生命力顽强，而且仍然保持高年化收益的股票。如果觉得国内市场没有繁花，那就到海外市场看看。我是夏春，期待大家的关注，查看留言区就能获得更多的财经知识，更期待大家的转发，让身边的朋友看懂经济，做好投资。